看是五都选战被党提名的大高雄市长参选人陈菊，他在党员代表大会的时候呼吁党员要团结，一定要赢得五都的选战。而杨秋兴他是缺席了，没有参加，反倒去高雄市来推销旗山的香蕉，而在现场还不断的出现了劝进选市长的声音。出席民进党的高雄县党代表大会，民进党大高雄市长提名人陈菊呼吁党员齐心团结，赢得年底的五都大选。我也是安尼，我想咱高雄足需要团结，足需要伫这个过程内底，大家人建筑会拍拼。呼吁党员得团结，但民进党在县府举办的高雄县党代表大会，县长杨秋兴并没有出席，反倒在晚间这个活动露面了。咱台北观众，我打气点啊！我金杰光，金杰光马上会去哦。来来来，猛起来！把高雄县产量过剩的旗山香蕉卖进高雄市，不过杨县长所到之处却是劝进声不断。假日行程，杨秋兴走入基层推销高雄县农产，而高雄市长陈菊则是和党代表凝聚共同打拼气氛。年底的五都大选，即使民进党在大高雄提名人已经出现，但两人动向在投票前同样还是外界关注焦点。《民视新闻南部》综合报道。